露露啊，你看我胖吗？你何止是胖啊，你整个人都这样肿起来了。那你给我做点好吃的，我准备减肥了。那不会更胖吗？那我不吃饭怎么有力气减肥啊？哎，你这句话说的还真有点道理哈。准备4个鸡蛋，蛋清蛋黄分离。今天我们只用到蛋黄的部分，蛋清留着炒菜。倒上250克的玉米油，3克盐，100克的砂糖，把这些材料充分的搅匀了，搅到这个略微粘稠的状态就差不多了。这时候筛入345克的中筋面粉，筛网里头倒入10克的玉米淀粉，6克的小苏打，6克的泡打粉，把这个也筛一下。现在这个样子就搅匀了，咱们下手给它揉捏成面团。准备一个烤盘出来，里面铺上油纸，直接就一小块面剂，在掌心给它抓匀了，团成小圆球，按扁，